新人嚟做嘅户外实践节目，特輯都會帶領大家去到台灣各地來探險。來參加嘅一啲小朋友會喺繁多嘅路上接受各種挑戰哦。有的任務愛自家完成，有的任務就會同朋友共下合作。除咗愛比戶外活動，還愛比文學、美學、操作同觀察力。你要共下來去看那人大家生長嘅素材。繁多嘅行程，佢每日來到阿里山。阿里山唔但搶風景一等獎，又有豐富嘅天然資源，還有全台灣搶存到一條嘅鐵山火車路，也係我要到坐火車繁多嘅最尾一站。我哋去48點鐘。基本嘅到可以來到阿里山，來到上坐火車。希望今天的冒險可以圓滿成功。今天很期待可以來到阿里山，希望任務可以很簡單。衝！來到阿里山，要進行嘅任務，每家當事情發意哦。得讓你們去一個絲路，裡面有很多詩人，然後呢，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個絲路的地圖。請悠閒地在絲路上漫步，絕對不可以用跑的。絲路上填詞。第這片公園地圖有一條阿里山絲路，有當到4人為阿里山寫詩，大家經欣賞安江嘅風景，經寫詩填詞，抄卡到嘅得到2分，哪個一組得到1分。我先走一條，先走這一條，然後再去一站，瀟瀟。哎，你來看，你來看，什麼？因為我太矮了，看不到。它寫的山木屋頂，如何在山木屋對屋與什麼屋頂與什麼擦身而過？如何在山木屋頂與雲擦身而亮？對，到了，白靈啦。應該是沒有那種。哎，等一下，是不是有些沒有？對。2、3、那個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哦，天啊，真的假的？走。對。我是負責把字填上去的。我是負責找答案。我是負責找路的。我是負責拿東西的。還有很多。我覺得要從這邊好了，現在位置要照這邊，然後再過來，然後再過來。好，我覺得這樣比較好。這邊是哪裡？先看一下地圖。地圖給我。這應該是那個岔路吧？現在高1生對不對？我們走下來了，我們走下來這邊，然後這邊會有一條路，所以應該是。那我們走這邊。這條。高1生。好像還有很多。好，準備要有岔路。我看這邊彎彎的，對。好，那就應該是這條橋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我覺得是這邊，應知道這邊。我覺得。對啊，我看這裡有很多岔路哎，我怕搞混。我覺得有點恐怖呢，怎麼那麼高呢？一開始我們就是亂走，然後走到一個橋上，很高很可怕，走路都會覺得腿毛毛的。哈，不是這邊吧？然後石頭不是嗎？真不希望這邊的都沒有。過來啊！沒有。確定。走，我們邊找邊確定。這不是啦。那是什麼？對，簡介。櫻花戀。哦，這簡介啦。果真不是。走吧。這是天橋。所以是我們走錯路嘍。一開始就是整個都還沒有進入狀況，然後本來是步道，後來走到一個木頭的橋上面。
好，守着。浩瀚的青对，宝，守着。浩瀚的青宝，满眼的苍翠。我吃眼了，只是不要戴太阳眼镜。继续念。苍翠。守着风浪吗？不是风出来了。风什么？高山青。这里，这首歌开始，这首歌回到这边，回到。阳光正好，快点，谁的？哔我来写。好，回到原乡，回到原乡。这本开始裸奔，吧就是啊。这个是什么？原乡哪个乡？这个乡，黑林，那个黑，哪个黑？黑色的黑，黑色的黑。林是双木林。Yes， 好 ，OK。终于一个了，这个就 OK 了。好的吧。阿里山的日出，阿里山的日出，春天黄。还没啊？阿里山的日出，阿里山的云海和神木，中间继续舞看的是时间和你。 OK， 走吧。我说这个让我小孩跟他们一起照个相，嘿，好棒，哎，好，谢谢。我现在到底要去哪啊？现在就是欣赏风景，欣赏风景，还有2个没有闯完呢。欢欣鼓舞的找到了，好了吗？樱花怒放，樱花怎样令过客存忧？樱花起树，这什么字？反正就照他写就对了啦。起吗？没有，就照他字写就对了。不要念哦，感觉好像是善啊，那写是写念那么起就好了。起吗？对，你是起我也不会写。反正我念起，反正我也不会写。这是什么字？好像有点逻辑，好不好？起树是什么？这个没有字，根本看不懂。对啊。所以我们去过白林吗？我们先走下去看看好了。我们去过白林吗？我们去过白林啊，就刚刚那个这里。刚刚那个地方，你确定这边有路哦？这边不是路到丰益了吗？没有，这是之前吧？不会是这里。我觉得是这里啦。好凉哦！对啊，很阴凉。但是这里是哪里呀？这里是山上阿里山。对啊，因为我们刚刚是往上走，对不对？往上走那边是正愁鱼，但是我们根本就没有发现正愁鱼，所以我们就下来了。走吧，我觉得应该快到张末了。赶快走。我们现在是往樟木的方向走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子。公路。我们走一走，然后又是离开不到，我们就一直拖时间都被我们拖延了很久。民宿，嗨 ，Hello， 你们好，原来在这里呀！哦，你给我闭！我在这里呀！这2个，我就是英姿嘛。我告诉你们啦。对啊。耶，我们完成了。我们完成了，快点带我看。现在要来写字了。我们刚才遇到红队，然后他刚好也在找最后的那一个比较难的。我们应该假装没事的。然后我就骗他说我们还剩1个，然后很紧张的逃走。其实我们已经完成了。好可怕！我觉得我们好像会输的样子。花。在那里我看到了，在那边你看那个石碑很清楚。这个，那个，所以你们要跳下去吗？没有，我们要从那边那里有一条路。哦，好，那条路下去，走吧，快点。我可不想再走回森林去了。因为孤独才自由自在。人间纷扰，人间纷扰，人间纷
绕、喧哗。刚刚学到经验了，刚刚一直迷路，然后又有一些纠纷，然后我们需要团队合作。那你有后悔走错路吗？为什么不后悔？因为他们虽然就是很快就走完，可能没有走错路之类的，但是他们就是也没办法欣赏到这么漂亮的风景。夜风音舞，风吹演出7天，风吹枪演出5天，风吹扬的。就是这样短一点，然后又就杨妹妹好不好？好啦，比较短，然后又比较好念。杨妹妹18岁，有妹妹18岁，有妹妹18岁。阿片都去做乜嘅喏？哦，寄托嘅教大家念客家童謠啦。阿伯快學到很認真哦。念客家童謠咪係基本嘅咧其中一個任務哦。等下下將來去看下大家學嘅成果。下年嘅任務係愛去旗木泉蘇鎮坡，向下來去看神木哦。旗木神分鎮，旗木泉蘇鎮坡地度又凍到又太頭又高甜甜嘅樹誒，大家愛來做旗木調查員。愛同特頭太馬骨頭嘅數位寫正確嘅資料，寫卡頭嘅一組就得加1分哦。快点，跟上！先找看看是哪一颗？是哪一颗？是这个吗？哎，刚才有看过。是哪一颗？先看一下哪一颗？是那个吗？这个，看一下图片。不一样。是这个呀？不是啦，是哪个都有。我看哪个都有。好，这个走。你们先找我，还好你有挑到头，要是你们又错过了。但我有看到你，他们没有看。我不知道那颗我知道。这个吧？这个吧，我觉得是。我也觉得是。那你一起吧。那你一起来。你们可以在别的地方。底下还有，所以可能会绕到底下。赶快走！对，不能跑。好。这一条。树高25对7.6 7.6。这胸围哦。这两颗会是同一颗。5号。好，拜拜，赶快走。我们追上他们的进度了，这代表我们比他们快。你们的角色怎么分配？我进入了2个角。快一点，后面塞车了。很快，结果每个都好快。我找。超前一点他们的进度。我们超前了。对，这一颗就这一颗啊，1200年，胸围7.8。有啊，我们沿路都在看的。我们在观察神木，所以我们都有。哇，那个好高哦。对，就是看它树了好高好大，然后就觉得很像一只鸡爪，因为那个底下它就是它的根，就是有点像它的爪子，然后上面就是它的脚。在检查，我们在检查有没有漏血的，我们觉得好像都写完了。对，写完了，我们写完了。同事还晚吃饭，然后我们还抄写。风吹比风吹多下一体样诶，风吹竟然连羊两重呢，风吹爱加油哦！
来嘞，也就是一等出名的阿里山水果茶。红色的茶诶，头尖长的苏拿度，特体大眼。耶，这好喝了！大家的火茶香听都讲唔得，那波又高甜甜的水味，就像一撮天然的植物叶。晨间的阿里山，就如仙山被浓雾覆盖。此时的我正在宿舍里眺望着远处，眺望着有如警卫的大树，让我觉得更有安全感了。今天来到好山好水的地方，山就像妈妈的脸一样温柔，水就是妹妹的眼泪。绿油油的草地是全家在跳舞，真是个美丽的风景。太输的来比赛，也下我来做亲密比赛，看哪次较好彩。到嘴起猜出一种太输的身份证，比高、比矮、比太头、细头，样卡都可以给嘴得到1分。黄队、红队各派一个代表站出来，1、2、3，站到这里。好，来，现在请彩娟，赢的人抽一张剪刀石头布，布。好，请你抽一个，到底是什么呢？哎，一个，这个。好，请说什么？树龄最高的。好，谁是？你几百年1700年？800年。好，得1分，谢谢。好，编号最大，几号41耶！啊，真的、啊？平手，太厉害了！再一张是什么？树龄最小的、最年轻的树，900。我是800年。耶！好，是什么？高度最低28。你呢？好，再来，快！噔，好。胸围最窄。好，最瘦的几公斤6.0。啊！来，恭喜！来，快！编号最小的。最小的，谁最小？你几号？我是9。哎呀，差一个！拼了！加油！你抽。加油！高度最高，26。哇，好厉害！好，请抽。胸围最宽。你多少？6.7。我7.0。耶！哇，比赛色彩动激烈，也蛮无吹中山羊诶，得到1分。重复法官是什么？我只有3秒记嘛。接下来，两队爱国可以做客家童谣，最终阿片同阿中妹都当上网教大家，唔知大家好多用诶。我对客家童谣非常有信心。妹妹18歲，炒火茶，做妹家，炒到奶。炒到內蘇下，6斗米大氣把，無同好溫奶茶。捏公公燒菜螺，掃來地，傾來講，一講講都好懂哦，下講冇。六方有海一轮发，那滚啊妹做
笑紧，两队竞争很激烈，爱吃到两队都赢不清好当竞争，唔知迄哪队要赢。你有竞争吗？有啊，硬嘛会竞争，因为两片嘅你一个能力拢过好，所以硬嘛会竞争也跟那个成绩会用的。哇，都懂站的喎！是讲当县民就看得出王翠严家下大家嘅嘴型卡一致，不少也都王翠阳。最迷热的任务，爱本两批来进行。也几日嘞，大家学到当到私人嘅创意，也下得3人爱来为阿里山创作艺术史，在个公布到面书上，聘人来签青岛站嘅3首诗，各加2分。我要朗读这篇文章，在阿里山写的文章。神木就是个巨人，很强壮的身体，神木就是个手，有很多个条纹。谢谢大家，请投我一票。外公啦！阿里山的神木美不胜收，让人目不转睛地看着它。每一棵神木都千变万化，让人回味无穷。虽然到了山上，但是中午前后很热。微风张开双手，让风环绕我们。大家好，我是张晨安，我现在要读我的诗给大家听。微微的凉风吹在我脸庞，就像风姐姐在帮我加油打气，期望我能度过这困难的一关。在神木林里吸收大自然赐给我们的芬多精，仿佛与世隔绝，让我顿时忘了时间的存在。晨间的阿里山，风似小鸟般的隐约吹来。希望下次一定还要和家人一起再来美丽的阿里山再来一次。10分10梦，大家按熱情來參加，得到前3名嘅係阿皮音、阿伯快、阿寧賢，各得到1分。最尾嘅成績就要公布了。對發動去上茶飯島，到高雄嘉義嘅粗火茶飯島，經過按照任務嘅考驗，有33人嘅積分稱高，做得出接晉級到總決賽。恭喜阿伯快、阿祖妹、阿二飛，其他93人會進入派普飯上賽來爭取青年3個名額。派普飯上賽會到哪來進行呢？下個禮拜聽錯愛繼續來看澳洲48點鐘哦。下課下課咧，也學愛下課下課下課咧，最好係咧下課下課下課咧，也學愛下課。你講的冇唔錯，也是我愛做過下課咧。